丽当时在学校的时候，她的颜值在班级里面并不算高，而且还被嘲笑。她当时也是很自卑，觉得自己这个长相进入演艺圈肯定火不起来，毕竟现在大家都是看颜值的，所以她选择继续念书，先后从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、北京大学林兆华戏剧研修班。马丽毕业之后进入演艺圈，因为有着搞笑的天赋，被开心麻花看中。他也知道自己当一个明星是没法跟那些高颜值的女星比，所以他加入了开心麻花，成为了一个喜剧演员。要知道喜剧演员女星都不会想去，毕竟没什么形象，而且也很难出名。马丽开始参演开心麻花的作品，她每一次都把作品诠释得很好，也有了一定的名气，开始参加各个节目。2013年的时候还登上了央视的春晚，后面她遇到了沈腾这个搭档之后，事业也是迅速上升，从夏洛特烦恼再到羞羞的铁拳，这两部作品让马丽获得了高人气。很多人都以为马丽还没结婚，其实她在2018年的时候已经领证结婚了。她的老公是我们熟悉的一个90后演员许文赫，长得高大帅气，比沈腾帅气。马丽比许文赫大11岁，一开始的时候有很多人都不看好他们这段恋情，毕竟相差太多了，但是他们结婚之后也是很恩爱，他们看起来也是很有夫妻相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欢迎留言评论。